大家好，我是修手机的一个，这是一个河北老铁邮寄的一个 iQOO N1O3啊，然后忘记密码啊，然后现在就是图案的啊，然后不知道锁住了啊，锁住了。然后现在这个手机啊，我们看一下能不能双星也双不了啊，我们打开看一下。那手机关机，这个是5G 手机啊，5G 手机。然后我们按住音量上跟开机键，然后选择一下。好，我们这里点清除数据啊，清除所有数据啊。这里也要输图案啊，但是这个图案已经不记得了啊。现在很多新款啊都是这样不像老款的啊，双清一下就完了。现在是双清不了了，双清这里也要输密码啊，然后导致这个进不了系统。经过我一段时间的解锁啊，现在正在清除数据啊，已经解完了啊，等待手机重新开机。啊，我们这一步操作一下啊，激活一下手机。现在已经没有为我账号了啊，已经到了这个界面，就说明已经解开了。好 ，OK， 成功进系统。好，我们看到啊，为我账号已经没了。然后这个型号就是iQOO N1O3。好，这个我们已经解完了啊，然后这一步就装机，装机我们也非常用心啊。然后看到这个防拆标了没有？这防拆标我都是保留的啊，尽量去保留它啊，保留这个更好，因为保留这个后期手机更保值一点啊。你说我这个手机没拆过，拿去卖呀，或者是什么的都是比较保值一点啊，好完美。感谢这个河北老铁姐寄修啊。然后你们要解锁的微我啊、屏幕锁、账号锁一起，华为、OPPO 都可以解啊，你们都可以寄过来写啊，私信给我。